习近平会见法国总统马克龙，世界秩序需要大国共同维护，强调法国疏远欧盟，中国开启外交战略新篇章。大家好啊，我是你们的朋友大野猫。根据中国外交部网站，2025年12月4日上午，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在北京人民大会堂同来华进行国事访问的法国总统马克龙举行会谈。习近平指出，中法都是有远见、有担当的独立自主大国，是推动世界多极化、促进人类团结合作的建设性力量。当前百年变局加速演进，人类又一次站在何去何从的十字路口，中法两国应当展现责任担当，高举多边主义旗帜，坚定站在历史的正确一边。中方愿同法方一道，始终从两国人民根本利益的国际社会长远利益出发，坚持平等对话、开放合作，让中法全面战略伙伴在新甲子走向更稳更好，充分彰显其战略价值，为推动平等有序的世界多极化、普惠包容的经济全球化做出新的贡献。习近平强调，无论外部环境如何变化，中法两国都应当始终展现大国的战略眼光和独立自主，在彼此核心利益和重大关切问题上相互理解和支持，维护好中法关系的政治基础。中共20届四中全会通过了“15+5”规划建设，给未来5年的中国发展开辟了蓝图，也向世界提供了一份机遇清单。中法两国要抓住机遇，拓展合作空间，巩固航空、航天、核能等传统合作领域，挖掘绿色经济、数字经济、生物医药、人工智能、新能源等领域合作潜力。中方愿进口更多的法国优质产品，欢迎更多法国企业来华发展，也希望法方为中国企业提供公平环境和稳定预期。中法两国人民有着天然的亲近感，要深化文化、教育、科技、地方等领域的合作交流，谱写人文交流精彩篇章。习近平强调，当今世界很不太平，热点问题多点爆发，复杂难解。中法同为联合国创始国成员和安理会常任理事国，应当践行真正的多边主义，维护以联合国为核心的国际体系和以国际法为基础的国际秩序，就政治解决争端，促进世界和平稳定，加强沟通与合作，推动改革完善全球治理。当前世界存在南北发展不均衡，发展中国家在国际金融机构中代表性不足的很多不平衡问题，各国应当共同担当责任，协调行动，携手推动全球经济治理更加公平、公正、合理。中欧50年以来的交往合作、互利共赢，成就彼此，各国产业链深度互嵌，开放合作带来机遇发展。脱钩断链意味着自我封闭，保护主义不能解决世界产业结构调整的问题，反而将恶化国际贸易环境。中欧双方应该坚持伙伴关系定位，秉持开放态度推进合作，确保中欧关系沿着独立自主、合作共赢的正确轨道发展。马克龙表示，法国和中国保持着密切高层交往，始终相互信任、相互尊重。法国方面重视对华关系，坚定奉行一个中国政策，愿持续深化法国和中国全面战略伙伴关系。法国方面愿意看到中
中国经济蓬勃发展，坚持开放合作，为世界带来更多机遇，愿同中国方面促进相互投资，加强贸易、可再生能源等领域的合作，促进友好文化交流。法国方面欢迎中国企业更多前往法国投资，愿提供公平非歧视的营商环境。法国方面致力于推动中国和欧洲关系健康稳定发展，认为欧洲和中国坚持对话合作，欧洲和中国应该实现战略自主。面对世界地缘形势不稳定，多边秩序受到冲击，法国和中国合作更显重要，不可或缺。法国方面完全赞同习近平主席有关改革完善全球治理、推动全球经济更加平衡的意见，愿同中方加强协调，共同担当大国责任，坚持多边主义，加强应对气候变化、保护生物多样性、人工智能治理等领域的合作，为促进世界和平与繁荣做出贡献。两国元首就乌克兰危机交换了意见。习近平指出，中方支持一切有利于和平的努力，将继续以自己的方式为危机政治解决发挥建设性作用。中方支持欧洲国家发挥应有的作用，推动构建均衡、有效、可持续的欧洲安全架构。有人问怎么看？咱这么说，法国总统马克龙无论出于什么目的前往中国访问，一定不是什么小事儿。况且这还是来自法国总统的国事访问，代表法国这个国家。法国虽然在实力面前不如中国，但是它还是一个核大国，拥有相对独立的军事工业以及联合国常任理事国的地位。这个国家它的军事基地遍及全球，在非洲、在南太平洋拥有自己的实力，也就是说，这个国家的重要性不容忽视。逐条分析中国领导人习近平的讲话，可以这样总结：在100年变局的历史进程当中，世界秩序需要大国来共同维护。在这个思想的推动下，强调法国疏远欧盟，中国开启了外交战略的新篇章。首先，当前100年变局加速推进，人类又一次站在了何去何从的十字路口，中法两国应当展现责任担当，高举多边主义旗帜，坚定站在历史正确的一边。关键词：十字路口，历史正确。有人问如何解读，请大家仔细观察。正当日本首相高市早苗在台湾问题上大放厥词，试图推翻战后秩序的时候，他在欧洲最大的支持者竟然是德国。德国总理和外长不止一次地模仿高市早苗，强调什么台湾有事儿，德国有事儿，中国不得单方面用武力改变台海现状。有人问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儿？咱这么说，很明显，德国在用一种非常隐秘且抽象的方式挑战战后秩序。从逻辑的角度出发，德国和日本作为被战后秩序限制到现在的两个国家，试图推翻身上的锁链也是非常正常的。但是这不是关键。关键在于二战的战胜国应该如何行动。在此之前，维护战后秩序一直由美国来承担，因为维护战后秩序这件事儿，它并不是什么道义、口号、声明、国际法，而是真正实力的体现。如果你没有实力，你就不可能维护战后秩序。但是现在也是非常明显的，
之前维护战后秩序的美国有点力不从心了，甚至他们不想管了，或者没有实力运作了。最近一段时间，从俄乌战争和平协议的28条到美国试图针对委内瑞拉进行政权更迭，给人这样一个感觉：美国正在大踏步后撤，速度比预期更加迅速。这就是习近平主席所强调的十字路口。而另一个关键词“历史正确”是这样的。我看到有一些外国媒体这样点评：中国要求法国在一个中国原则上表态，支持中国的立场；中国要求法国维护战后秩序。他们这样认为，由此可见，中国的心理实在是太脆弱了，不愿意面对现实。第二次世界大战已经过去80年了，没有人在意当年的事情。很明显，这些人唯恐天下不乱，在通过各种方式混淆视听，试图改变现状。咱这么说，当前的国际秩序就是战后秩序。日本可以在一个中国原则上走钢丝，但是你法国不行。习近平主席所强调的历史正确，等于说在提醒法国总统马克龙，别忘了，谁是战后秩序最大的受益者？不是我们中国，而是你们法国。当年二战都什么情况了？罗斯福提出了4警察制度，4个国家，苏联、美国、英国、中国，没有你们法国。你们法国在最后一刻才进入到了联合国5常当中，难道你不知道吗？法国才是战后秩序最大的受益者。如果现在法国默许德国和日本这样的国家破坏战后秩序，就等于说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马克龙，法国人，醒醒吧，让你们清醒一下。希望法国总统马克龙能听得进去。第二点，习近平强调，当今世界很不太平，中法两国同为联合国创始成员国和安理会常任理事国，应当践行真正的多边主义，维护联合国为核心的国际体系。这里边的关键词不是多边主义，更不是联合国，而是法国。法国是这段话的关键词。很明显，中国强调法国，同时在疏远欧洲联盟。这一次，法国总统马克龙来到中国进行访问，欧盟主席冯德莱恩没有过来，不是他不想来，而是中国不欢迎。原因非常简单，主要体现在2个方面。首先，欧洲联盟所谓的独立自主，之前还有期待，如今至少可以论证是不存在的。今年7月，欧盟在没有任何谈判的前提下，就接受了美国在贸易协定方面的全部条件。对于欧盟一些国家来说是不同意的，但是他们必须服从布鲁塞尔，给人一个感觉，欧盟正在绑架欧洲各国的主权和利益。这里边有美国针对欧盟的渗透，也包括欧盟作为一个整体在效率方面的普遍拉胯。咱这么说，在国际外交场合就是这样的场景，当你被证明指望不上，没有任何用处的时候，想方设法把你解决掉才是正常现象。我们知道，曾几何时，1894年中日甲午战争爆发，中国战败，然后的结果是什么？之前在自强运动不断发展的中国，曾经在一段时间得到了西方国家的青睐，但是当西方主要国家看到中国连日本都打不过的时候，他们掀起了瓜分中国的狂潮。什么意思？
你不行了，现在不瓜分你还要等待何时呢？这就是今天欧盟的场景。于是来到了第二点，中国外交战略的改变。之前中国期待欧洲联盟可以独立自主对抗美国，但是现在很明显办不到了。还是那句话，当欧洲联盟被证明不可靠的时候，就应该把它解决掉，或者寻求新的方法。咱这么说，中国这一次外交战略的改变可以这样描述：在国与国的基础上，在联合国的框架下进行外交战略合作，凸显国别外交，同时疏远国际组织，比如说欧盟、东盟，甚至 G20 和金砖峰会。有人问为什么？咱这么说，这里是中国实力的体现。中国现在已经看到美国正在快速退场，美国会留下一个权力真空，所以现在的中国需要快速构建起属于自己的国际秩序，所以需要志同道合的主权国家，特别是区域大国进行合作。从现实主义的角度，地区大国在效率方面要远远大于所谓的区域组织。于是我们看到了，在东南亚方向，中国选择与印度尼西亚合作；在中东方向，中国选择与沙特阿拉伯合作；在欧洲和世界方向，中国选择了法国和俄罗斯。习近平主席的讲话等于说告诉马克龙，别忘了你是谁。联合国常任理事国的地位不是闹着玩的，请法国发挥自己的作用，与中国一起共同创造属于我们新的天地。大家怎么看？底下留言。好了，这期节目就到这儿，喜欢大野猫节目别忘点赞、评论、转发，没订阅请订阅一下，谢谢大家。